个游戏，就是呢，我们待会会放一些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大家一定有听过，确定吗？你确定吗？应该是。会有人没有听过，如果我们讲不出来，没听过就表示这个人不常出门，住在山里。对，他修行已久。好的，那我们待会就会放一些大家日常生活中可能听过的一些音效或是音乐，那我们要猜出是哪里来的。哦，没问题。猜哪里来？美国来的这样。不是，就是，比方说，刚放这音乐是哪里来的音乐？日本哪里来？欧洲吧。好，那待会呢就会播放更多其他不同的音效，然后听完我们就会来3、2、1抢答，好不好？好，准备第一题。我这边很不会听这种东西。3、2、1啦！啊，知道。来3、2、1哦，是不是很简单？3、2、1，张友。赖。可是这大家都知道啊。啊，他就手举比较快啊。但是我们就这样过去，然后举手。好，公布正确答案，没错，就是赖的通知音效。我说答不出来，你先让着我一下，好不好？好，下一题。3、2、1，请讲答。金君。在抢答。另外，什么卡通，然后特务。你要给我一个更精准一点的答案。我知道。请说。卡通频道的。没错。就那个什么有个 C 跟 N 的。对，卡通频道。频它最后的结尾就会有这个音乐。下一题，请听。3、2、1，请讲答。我听过这个东西。YouTube 广告吗？不对。你看抖音为什么下来了？为什么破脑？有用手机的应该都会知道。我公布正确答案了。正确答案是 Instagram 超级尊硬的那个音乐，想不起来哦，这一定听过啦，一定听过，好不好？好，来下一题，下一题。对。还没啦。好，来准备抢答哦。3、2、1，云伟。你还没回答耶？捷运入站。答对。好，来下一题。没你前面有那个。3、2、1，请讲答。等一下，那是什么？是什么？有什么电信广告？公布还是捷运吗？还是捷运？这是台北捷运板南线的进站意思。那我算对吗？到台北捷运。耶！好啦，支持一下台北捷运，它每一条线都有不同的音乐。泳池台高雄就需要支持。下一题，请听。好，3、2、1，请来。因为高铁。恭喜答对。他等一下就会开始说，本次列车沿途停靠。不错哦，云伟。好，下一题。这不是客套话，你本来可以听早广播，知道了。放黑胶唱片怀旧，早知道。播录音带复古，甚至可以听八轨大录音带。如果你知道下录音带是什么的话，是什么的话，我们就更感谢了。好 ，OK， 好，应该知道了。我们数到3了，1、2、3，柔妹。来广告，柔妹得分。眼疾横幅。好，下一题哦，下一题哦，请听。好，我要数3了哦。1、2、3，君君。BK 的开头。没错，就是 BTS 他们 MV 前面那个他们公司的音乐。下一题哦，下一题请听。我知道，我知道。 3、2、1，抢答。麦当劳那个抱抱。哎，对。好夸张啊！然后都抽到那个欢乐贴。
3、2、1，龙梅。 Netflix。好，没错，这是 Netflix 的开场。好，下一题哦。再听一次。好，3、2、1，一起讲吧。Windows 开机了。Windows 开机，打错。哎呀因为，Windows 关机。打错。哎，不是 Windows 吗？ Sony 开机。他是猜什么 Samsung 开机，华为开机。很熟悉这个。我知道，阿素斯广告吗 No。然后公布正确答案呢？它是 Intel 主机版的广告。 ？Intel 主机版为什么广告？ Intel 的广告就一定会有这个音乐。好，下一题，这题我觉得志谦在，他应该就是打歌了。请听。啊，没有，我知道这个。 1、2、3，都没。 Pornhub 吗？笑死！我还想说这题我也知道。这是 A 片网站。 A 片网站的片头广告，然后你就发一个按钮。这摆明就是不要让我知道。下一题哦。没了吗？就这样，再听一次。那你后面要什么？这感觉准备要杀人。它是广告萃取出来的音效。萃取？中华电信？不是。乱讲。这是任天堂 Switch 的广告开头的音，也是它的那个遥控器放上去的一个音效。好的，我只是要跟大家炫耀我有 Switch 这件事情。下一题，请听。再听一次。3、2、1，一起讲啊。询问是简讯。什么的简讯声？你是说哪个厂牌的手机？哪一个 App？再听一次。3、2、1，一起讲。啊，我知道。Message。答对，这是电脑版的 FB 的 Message 的音效。啊，可是我答对一半有半分吗？没有分。下一题，请听。1、2，我还没数3。云伟，他叫你唱，我们举手翻唱好吗？我只是在回忆一下，是中国信托吗？恭喜他们！其实我举手，但是我不知道。你知道我刚刚讲什么吗？我要说完美关头。我他强调 family。我们今天全部的题数都已经听完了，我们来公布今天的第一名，第一名是龙安，恭喜！谢谢。对，因为输了。我第2名。他输了。我们来看看我玩10年，每次玩游戏会不会都是我输？云伟怎么没有赢过？怎么会这样？如果都是我输，大家会发奖金给我。很输哎。要不要赌一把？那我赌你输。节目的最后就是要处罚云伟。耶，接下来处罚时间。我们今天的处罚呢，就是要让云伟模仿一个经典的音效，让大家可以把这个音效下载变成手机铃声。来，3、2、1 ，Action！ 大家早安，我是云蔚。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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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快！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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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逊毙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喜欢的请欢迎订阅我们频道，我们下礼拜5晚上8点准时跟大家见面。我是高同学。